Hello， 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脑补君，欢迎收看本期精彩节目。我们的邻居月球没有大气层，没有海洋，没有生命，只有天体撞击的伤痕。我们的太阳为地球地面一切的生物提供能量，整个太阳系被太阳的引力场所包围，从水星开始到云层覆盖的金星，失控温室效应把它变成一处炼狱。火星表面积和地球相近，然后是一条岩石式的小行星带，在火星和木星的轨道间围绕太阳运行。木星被四个大卫星和几十个小卫星环绕，木星就好像拥有自己的太阳系一般，它的质量超过所有其他行星的总和。木星的大红斑是一个比地球大三倍的古老风暴，已经存在了几百年之久。土星宛如太阳系中皇冠上的明珠，被无数运行轨道和缓慢翻转的雪球所环绕，每个雪球都是一个小月亮。一直到几十年前，太阳系中人类已知的行星只有九颗，围绕其他恒星运行的其他行星的存在只能是假设，没人能准确回答它们是否真的存在。到了今天，随着冥王星被排除在真正的行星名单之外，太阳系只剩下八颗行星，但却有超过3500颗遥远的系外行星被发现，而且这个数字还在快速增长，以至于它们中一些非常奇怪的世界可以被发现。一、开普勒78，地球上不存在的东西。关于这颗行星，最值得注意的是，它甚至不应该存在。至少从行星起源和演化规律的现代观点，无法解释它为何会存在。开普勒 78b 离它的主恒星开普勒78很近，仅有90万公里。系外行星的名字常常以基于恒星轨道并顺序添加字母，表示它们相对于恒星的位置或与恒星的距离来命名。相比之下，我们炙热的水星距离太阳至少4600万公里。理论上，在这颗行星形成的时候，这颗年轻的恒星必须比开普勒 78b 大一些。如果它是开普勒 78b 的起源的话， 78b 应该起源于恒星内部。当然，这是不可能的。最有可能的是，这颗行星比恒星更晚些才开始运动。但它为何会存在并且运动，仍然是无法理解的。开普勒 78b 本身比地球稍大一些，但由于其距离主恒星的特殊条件，行星环境与地球不同，开普勒 78b 表面温度达到2400摄氏度，但这种情况不会持续太久，临近的恒星会逐渐把它拖向自身，大约在2到3亿年的时间里，它就会被完全吞没。二 WASP-12b 非球面行星。在开普勒 78b 还能存在一段时间的同时，行星 WASP-12b 正在经历它的死亡。如今它已被恒星的引力撕开，这让观察着这一残酷但迷人过程的天文学家们感到高兴。 WASP-12b 表面的一些物质已经被恒星吸收，而行星 WASP-12b 已经严重变形，所以它的形状不像一个球形足球，而更像一个橄榄球。它大概还有1000万年的时间能存活，我想不会超过这个数字。 WASP-12b 的行星体积大约是木星的 1.5 倍，围绕恒星运转一周只需要一天，距自己恒星的距离大约是地球距离太阳距离的1/40。在恒星的照射下，温度高达2250摄氏度，这一数字约为太阳温度的一半，和其他一些恒星相当。 WASP-12b 不仅仅是温度最高的行星，也是轨道运行最快的行星，它环绕主恒星运行一周只需要一天的时间，它与主恒星之间的距离也仅是地球与太阳距离的1/40。太阳系外行星的光亮非常暗淡，因此不能直接通过捕捉它们发出的红外线和热量发现它们，但天文学家通过上述的过境观察能够了解行星的大小和运行轨道，通过这些数据就可以算出有多少恒星光照到达了这颗行星，从而了解到它们表面的温度。
最热行星的记录一直在被不断刷新，这次被 WASP-12b 超过的那颗行星叫 HD149026b， 它的表面比木炭还黑，温度高达2040摄氏度。同时 WASP-12b 围绕自己的恒星运行速度是目前已知行星中最快的，这项新纪录估计短时间内很难被打破。天文学家们一直认为木星大小的系外星系通常会距离自己的恒星较远，然后才慢慢迁移到距离较近的轨道，这是因为距离恒星太近，行星自己就无法聚集足够的气体和尘埃形成自己较大的体量。绝大部分已观测到的系外行星轨道周期都在3天或者更长，这说明存在一种机制组织了这些行星迁移到距离恒星更近的轨道中。赫伯说，当行星形成后向恒星靠近时，某个因素就会在其轨道周期达到3天左右的时候制止行星进一步靠近。但 WASP-12b 轨道周期这么短实在是太令人惊奇了。 3TRES-2b 黑暗的世界，黑暗行星 TRES-2b 几乎不反射光线，如果我们能到这个在德古拉星座距离我们750光年的世界旅行，我们将看到一个巨大的喷散着红黑色光芒的气体球。这个世界就像地狱，这里的温度大约有于1000摄氏度，过热的气体散发出昏暗的红光。天文学家们已经发现类似的暗行星，它们都能反射母星至少10%的辐射， TRES-2b 反射不到1%，它是我们已知的最暗行星。地球的奥秘我们至今仍不清楚，也许它主要由钠或钾组成，这些化学元素会把辐射完全吸收，这也许是种解释。 4V391 生命之力，不，这不是指这颗星球上的生命，生命不可能存在于这里。生命之力指的是这颗行星惊人的力量和生命力。作为 V391 行星的母星，贝塔加索斯正处于其演化的最后阶段，我们的太阳可能在50年后才会到达这个阶段。在这个阶段，恒星急速膨胀，然后变成一颗红巨星，但随后开始一个相反的压缩过程。 V391 恰好离这颗恒星太近了，距离仅是地球距太阳的 1.7 倍，就像地球会被膨胀的太阳吞噬一样，这颗行星最终进入了那颗古老恒星的外层。然而令科学家们惊讶的是，这颗行星奇迹般地存活了下来。 5HD189773b 玻璃雨， HD189773b 距离地球仅有63光年，是我们能观测到其真实颜色的第一颗行星，它的颜色几乎和我们深爱的地球一样，不幸的是这是仅有的相似之处。 HD189773b 是一颗巨大的气体行星，表面温度高达1000摄氏度，由于逆天的气压，它创造了一个奇怪的环境。在这个星球的大气中，硅粒子被转化为液态玻璃，然后以降雨的方式落回地表。这些玻璃雨点伴随着11级飓风，其速度可达7000公里。6万亿克拉的钻石行星，它比地球大2倍，密度是地球的2倍，重量是地球的8倍。这颗行星距离地球很近，所以绕恒星公转只需要18个小时。这颗行星距离地球40光年，靠近阿斯塔通海，它的碳含量比我们太阳系高得多，它可能由纯碳组成。在各种高压高温2700摄氏度条件下，纯碳只能以钻石的状态存在。 7PRS-B1620-26b 已知最古老行星。 PRS-B1620-26b 由于存在时间长久，就以圣经人物马士萨拉的名字命名。据估计，地球的年龄为127亿年，那时即使是银河系也还处于发展的早期阶段，地球和太阳都还没形成。马士萨拉围绕着一个距离地球12400光年的双星系统旋转。此外，这两颗古老的恒星已经死亡，其中一颗变成了脉冲星，另一颗变成了白矮星。 8
TRES-4 巨型松散物，距离我们1400光年，位于赫拉克勒斯的星座有一颗行星叫做 TES-4， 迄今为止已知最大的行星。它的大小并不仅仅是木星的 1.7 倍，在太阳系中可谓真正的巨物，而且它的密度及核心物质组成令人费解。地球的平均密度相当于一个瓶塞的密度，如果我们能找到一个适合的大海洋，它可以很容易地漂浮起来。 TRES-4 距离它的主恒星仅有720万公里，可以在地球的3天内完成绕恒星的完整公转。由于离恒星很近，这颗行星的温度接近1300摄氏度。9、格利泽 436b 热冰星球。这个星球上覆盖着热冰，而不是我们所熟知的那种冰。格利泽 436b 位于距离地球仅30光年的狮子座，它的温度高达300摄氏度，但与海王星相当的巨大体积，给它的表面造成了巨大的压力，导致这颗行星的地表水在极高的温度下仍然以冰的形式出现。与此同时，外层过热的格利泽 436b 被水覆盖，导致一团蒸汽包围了行星。那么小伙伴们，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看完之后有什么想法吗？欢迎到视频下方留言哦。